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实招聚焦。12月30号，台湾大选，我们集中跟大家分享台湾大选，因为在台湾大选1月13号，然后那他的故事的开启的时间呢，在这期间没有任何其他的。美国初选在11月15号，那而这个赖清德本身呢，那就是今天在下午2点钟。3个人，一个是赖清德，一个是柯 P， 还有一个侯友宜，代表国民党的，也就是他们唯一的一次面对面的电视辩论会，大概有11个媒体参加。那面对媒体，他们陈述自己的观点看法，然后他们之间相互对来，那包括有记者提问题。我没有看现场的这个直播，因为现场直播夜里太晚了。那我就后来今天早上真的花了不少时间看过整个走过程。走过程之后呢，看点不多。说句心里话，看点不多，但很突出啊，看点不多很突出。侯友宜呢，被人们认为呢骂街，就是他其实没有回答问题，就是骂街跟攻击。那基本上蓝白攻击赖清德，这个基本上这个局面是这么个局面，但是呢，蓝白又有着非常致命的弱点，在攻击赖清德的本身上呢，去跟赖清德家里面老宅，就是个人家里面的一些事情有关，但偏偏赖清德是他们所有这些总统竞选当中最贫穷的一个，就是最苦的一个孩子，他真的是最苦的。所以最苦的自己家里又是最穷的，他跟那2个人，这个赖清德跟这个柯 P 和这个侯友宜没得比的。侯友宜是弄房子、倒房子、卖房子，然后租房子，租给学生，然后挣钱。这个柯 P 呢是卖土地、倒土地、卖土地。那结果赖清德确实是最穷的这么一个但他经历是最丰富的，就任过地方长官，那在联邦政府中各个层面都有，所以就显得很突出。那结果如果是这么个概念的话，就是黑老大去攻击自己本身完全是黑老大。去攻击一个在一个乡社中，在地皮上能够赖以生存，就是能够讨生活的人，来痛斥他所谓讨生活的过程中的有些瑕疵或者不那个，这个就变得这个我不知道他们的政策是怎么定的，就是在辩论会上定政策怎么定的，但是给我的感觉呢，就是说他攻击的立足点，就是他自己本身在等同方面太卑劣了，就是太过分、太卑劣了，然后却用这样的一个道德基点去攻击对方，这代表着确实从赖清德个人的角度来讲，应该是非常完美，才迫使他这么攻击。而攻击个人本身呢，在影射着一个在与国家政策的概念这种相互对应之下呢，就显得对方没有政策，没有政策。赖清德直接抨击了这个侯友宜，是完全没有任何新政策。4年前是什么，现在的国民党还是什么。那也就意味着侯友宜本身没有任何能力，也没有任何资历去管理这个国家，没有能力，没有资历，没有计划，没有任何前瞻性，没有任何经验，也不知道一个国家应该面对什么都不知道，所以他就照搬了，应该是被这个姓马的垂帘听政的一切。那柯 P 在整个辩论会当中，很多人认为他很会辩论。那很会辩论，这不是一件什么很难说，不是一件很好的事情。人们公认在辩论会当中，从台湾这个1996年开始，辩论会最成功的就是陈水扁。陈水扁应该是律师，陈水扁在
辩论当中用词用位，这个辩论的这个道理是最到位的。当然我们知道陈水扁应该是so far到目前可以看到，在民选总统当中，在个人品质上是最糟糕的一次。那他把整个家什么全都赔进去了，跟他个人品质直接相关。那而陈水扁的这个能力，应该是在这种蜕变的过程中，也可能是在当时的背景之下，因为李登辉之后就是陈水扁，所以在中华民国台湾并没有经历过我们现在看到的如此成熟的一个民主的社会。中华民国真正是一个真正的民主的概念，这种民主的概念就是彼此双方竭尽全力去攻击对方的时候，其实它是揭示出，就是给了民众选民一个极大透明度，它是一个全方位的极大透明度，个人的才智、个人的能力，包括个人过去历史的瑕疵，这些都在其中。在一个民主的社会当中，应该讲这是一个很到位的，而且它展现出个人的素养，和过去时间里个人在一生中的经历的一切。赖清德不年轻，赖清德感情64岁，他是1959年的，那应该讲看起来那就是精力非常的充沛，就是说人很正面，人很这个坦白，才会给人这么一个精神概念。我个人没有想到他是64岁，他蛮有趣的，他是属猪的，他是习近平的天然大克星。这个我在另外一期节目我才偶然发现，我来另外一期节目中会跟大家讲。我们这期主要是讲辩论会，所以这是一个基本它的看起来是故事。侯友宜没有看出侯友宜有任何在故事中有所在辩论会中展现。那所以人们在辩论会上对柯 P 呢有所赞许，认为柯 P 很才智、很机智，这个很会辩论。这不是柯 P 现在留下来，在过去时间里，柯 P 能够在这个国民党跟民进党的这种夹击之下，他自己能起来，跟这东西是有关啊，确实跟他的口才跟他的辩解力有关。但是呢，柯 P 就很有趣，就出了一些结果在整个辩论会中出丑了。他出丑的原因呢，是他哭了啊，他去攻击了赖清德所谓这个地皮的问题，结果被赖清德在反击的过程中问到了他自己的问题，问到他自己疼处的时候呢，柯 P 有点乖巧，就是说他不是那种，他不是赵少康肯定会掷地有声的去对赌这个赖清德的。柯 P 有的还是有的很，没跟我说台湾人蛮善良，有他很善良一面。他装傻，柯 P 装傻咳嗽，那回答一个问题是有时间限制的，所以他用装傻、咳嗽跟哭泣，又哭了，念他爹他妈，这个东西去回避了一个最要命的他的东西，就是他大量贩卖土地，买了优质农地，然后做这个停车场，坑毁了良田，这个然后他也没回避，他说这是他爹给他买的，然后如何，但是呢，他承认家里是倒地皮的比倒房子的可能是不是会更厉害一点，很有钱啊，他们都很有钱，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对垒。网上充实了，就是柯 P 在被质问之后不知如何是好时候，他就咳嗽然后哭。那哭我们知道，这是我们在正常环境下看到他第二次哭。那结果柯 P 是经常哭，在蓝白合谈的时候跟崩溃的时候他也哭了。那这就是他可以在辩论会上可以吸人的眼球，但是当人们去冷静去投票的时候就两回事了。因为在台湾的有另外一个东西，就是来自于中共国的这个真正的这种对大选的干扰，对大选的干扰的核心是在这个民意调查上。
但是呢，在距离投票10天，民调不许了，也就是说过完新年，应该是3号吧，过完新年就再也没有民调了。大概今天会有一个民调，明天会有一个民调，就放假了。所以在这么一个背景之下，中共对台湾能够有力的干涉的工具就没了，所以他再能够干涉的背景环境呢，就只能剩下媒体了，只剩下媒体，在社交媒体上，那很难想象他，因为在台湾的有另外一个因素，它的平均台湾的2300万人的平均年龄蛮大的，41岁，也就是说，他老年人占的比重比较大。那如果这样的话，你就会看到，透过社交媒体，透过这个就是非传统式的做法，它的影响是有限度的。就像柯 P 吸引了年轻人，但它的支持率就是非常是有限度的。那而这个它可以那么做，但它不是一个根本性的东西，就变成了中华民国在传统的这个选举的做法当中，有效的保护了它的真实性跟有效性。所以10天之后，在10天之内不能有民调，那就把中共介入台湾大选的这种方式方法跟它的影响大规模就给消掉。10天够长啊，人们足以改变自己的看法跟观点。这个时候他就只剩下跑地了，就是大家反正台湾就这么大地儿，你就得来回跑啊，开着车来回跑。所以这就看谁组织活动，然后靠舆论，靠这个媒体。所以在我看来，基本上是这么故事。那而国民党人呢，睡觉被人给拍着了。这个国民党的主席带着一帮人辩论会在那睡着了，赵少康自己据说副总统根本就没到场，所以就显得我觉得显得很有趣的故事。跟大家分享几段，这段内容呢，我只是基本上跟大家介绍这个概况了。在他这个选之前，辩论会之前，美丽岛的最新的民调是这个赖清德39.8是39.7，这个柯 P 呢，对不起，柯 P 是18点，那侯友宜呢是28，所以他们之间差了11点，所以这个11点，这是基本上是一个可控的，就是非常稳定的范围，因为赖清德过去的3天里面就变成了39点多40.2，所以基本上围绕40上下。那基本上没有太多的变动，柯 P 得分稍微高一点，但是我相信他今天这一哭的话，人们他太就是那个不是正常一个男人哈，所以跟大家分享几段故事。这段故事是这个柯 P 在攻击赖清德有关就是老家房产的问题、地皮的问题，那赖清德做出了答复。内心很久了。其实黄国昌公布他们，我也问侯市长一个问题，我在内心很久了。其实黄国昌公布他们家的赖皮寮控照图，其实新北市政府早就有了，你为什么不拿出来？你是要扬案，还是你们就是互相卡我？我是真想不通哎。第一个，我不接受柯主席称我们家的房子是用那样的方式，我觉得非常不礼貌。一般的民众就算了。你是党主席、总统候选人，你不应该带头做这种恶意的示范。你如果认为高端有问题，你是医师啊，你可以提出到底问题在哪里，移送检方去办。就我所知道，目前各地方检举的62个案子，检调单位都已经查明完毕，并没有任何弊端出现。你如果还有进一步的证据，我鼓励你不要停止，待会离开的时候就马上去地检署按名控告。我也问侯市长一个问题，我在内心很久了。其实黄国昌，这是他的故事了。他借助的，他很会说话。他问的是侯市长、侯友宜，但他其实攻击的是这个赖清德。我们知道他攻击赖清德的是他的房子，对不对？那是赖清德家里的祖宅，这个是他们一直在攻击的。这是在这么一个背景之下，我就讲跟他在这个背景之下。他出现另外的故事，另外的故事就是
这个就是这段。然后他被问到有关自己的房子的问题，自己的地皮问题，因为他有大块的地皮，而大块地皮呢，大概是赖清德就问他说你要去建筑用材，给他盖什么厂房什么的。他说如果是那样的话，你为什么不买建筑用地，你却买优质农地？你买了优质农地，又把它变成了停车场，你等于那就是这是一个执法违法的问题，因为优质农地在任何一个国家都是很重要，对不对？这是牵扯到吃饭问题。那块地是农业用地啊，不能盖医院的。我承认我爸爸帮我买那一块地，那一块地是农业用地啊，不能盖医院的。我爸爸一直很希望我有一天可以回新竹去。我爸爸最大的愿望就是我当新竹医院的院长，只是说，抱歉，只是说不好意思，只是说这么多年来他这人生的际遇就是没办法符合他的期望。不过这样的不是买土地就不对了，这个你要搞清楚了。抱怨。所以这就是答问题。他明明把农业土地给弄走了，然后改成停车场了，然后这个赖清德就问他为什么，他就咳嗽了一番。所以这一段我们看不到，因为回答问题是有时间限制的，他就以这样的方式就把这个问题给隔过去了，这问题就根本就没有回答，这就成为了这一次整个故事当中的亮点，完完全全的亮点，被人们嘲讽的。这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解释，其实侯友宜我看了半天没有太多的，他就是骂人，然后但是柯 P 有着他自己的特点，当然在攻击的过程中呢，就是把自己给放在位置上。如果把自己放在一个位置上本身呢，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故事。那这一段话呢，就显得就是赖清德比较到位，就是他确实有着他自己才智的一部分，他很礼貌，很到位，很礼貌。刚刚柯主席流泪了，我不会认为他是为了他家乡那块土地流泪的，他应该是有感于自己的父母对他的关心关照而流泪的。这话谁都承认这是对的，这是没错的。那这也是柯 P 愿意这么去做的，对不对？那在辩论会当中愿意展现这一氛围的，但是呢，赖清德的清晰，就这个人的清晰明细，知道问题的所在，这是一个很有趣。这个话对柯 P 非常尊重，但是呢，说就是柯 P 就应该讲，那柯 P 的问题也就自然就表现出来。这是另外一段，这就是我跟大家解释他为什么很亮点，就在这儿有趣的，就是被几乎所有台湾人都在嘲讽他。只是回新竹去。我爸爸最大的愿望就是我当新竹医院的院长，只是说，抱歉，只是说不好意思，只是说这么多年来他这人生的际遇就是没办法符合他的期望。不过这样的不是买土地就不对了，这个你要搞清楚了。刚刚柯主席流泪了，我不会认为说他是为了他们家那块土地在流泪，他应该是有感于父母亲对他的关心跟照顾，所以我也希望柯主席不要再说我的流泪感动流泪是为了我们家的房子。回新竹去。我爸爸最大的愿望就是，所以这就是你要知道，你们竞选的是中华民国总统，对不对？不是竞选你爸的儿子，这是和表现自己的孝心，这是很有趣。我个人觉得非常有趣，非常到位。这是一个看点了，就是因为对赖清德的攻击基本上就是在这两点上。这基本上攻击的就是他的房子的问题。那结果
这个提问的人就问另外一个问题：对台湾主权威胁最大的国家是谁？侯友宜拒绝回答，柯文哲拒绝回答，赖清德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威胁最大。所以这是一个我个人觉得这就是一个很有趣的对应。这种很有趣的对应代表着今天就是作为台湾本身来讲，就是这一次的电视辩论会来讲，无论技巧如何，那没有用的。你要说一点用都没有，我觉得那也不对，也冤枉人家。但是呢，人需要诚实，需要真相，需要诚实。中华民国呢是需要未来，不需要政客。说句心里话，需要未来，不需要政客。那政客是门职业，人品、人的道德的归属是他真正本质的。那有人就把在他应该，我想是节选另外一段话啊。这个得跟大家分享，反映的是台湾人民所忘记。这它里头有音乐了。朱立伦就是台湾的国民党的主席，在现场就睡着了，在听着辩论会本身睡着了，被人拍下来。我希望在这样，这是参加辩论会的国民党的这个党部。自己睡着了，后来他们辩解说是因为拍摄的角度问题。那拍摄角度问题，它是正面拍摄的，我也不知道有什么角度问。这个睡觉的方式呢，基本跟国民党、跟共产党在开党代会的时候睡觉的概念差不太多，应该讲是差不太多。所以这是一个整个在辩论会当中的故事背景吧。那里面在有关陈述相应陈述的另外一段内容呢，这是被人节选的一段内容，但它里面配了音乐，用了，我们就讲这个故事了，就用它这段话是当时赖清德上面讲的，重复了这个原段这段话。台湾已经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没有另外再宣布台湾独立的必要。在这里重申中华民国主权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那是由2300万台湾人本身来决定的。它是这段故事的本身呢。他随后发表了一份声明，他那份声明写得很完美，就是赖清德本身的整个在竞选过程中的思路跟他所要求的背景的一切都是很完整的。所以在他描述这段故事的时候，描述这段文字的时候，我个人觉得也蛮感触的。这是他发表了一段声明，声明蛮长的，因为今天是他最后一次，就是他们共同在新年之前能够共同在一个公开的场合向整个中华民国这个人来亮相的背景之下，他就以这样的声明来讲述了。总统见证辩论会落幕，他发表声明，希望理性交流彼此政见、国家远景。他有些遗憾，他说两位对手依然围绕不实资讯、假资讯进行攻击。那送给两位候选人一段话：身为总统候选人，我们是政治领袖，对任何个人、团体、政党的攻击必须是依法有据，捕风捉影，不会得到社会大众的支持。这是一个很坦白的，敢这么讲是很坦白的。他没有去一定攻击对方什么，他去表白，他的概念是表白自己，可能跟他属猪的性格有关。他是属猪的啊，猪是蛇的天敌，在12生肖中是大克星啊，是大克星。然后他就讲述了民进党的故事，讲述了2016年，讲述了民进党2016、2020的胜利，2018、2022的挫败，他没有回避。那是2018跟2022呢，就是中期选举，美国讲就叫中期选举。然后他自己他说我不是个神，我不是赖神，平凡的家庭，一直到他作为医生，
他知道痛苦中作为医生叫如何。30年从政，从中央地方他都准备好了，成为一个总统。感谢台湾人对蔡英文总统的领导的团队的支持。8年来，外交国防自主的道路，选择了经济转型、能源转型，选择了叫年金改革以及婚姻平权。那我们还选择了扛起家庭生养的责任和居住正义，选择了认同中华民国台湾的道路，团结每一个族群、每一个世代。面对中国威胁时，我们才有办法共同面对各项的挑战。创立台湾的时代，这台湾的时代是一个摆脱依赖中国的经济，一个不再屈服于中国压力的时代。所以这是他阐述两岸。那作为国家的概念来讲，中华民国概念来讲，是我个人觉得确实是有这么一番特别的东西啊。在从这样的声明，我没有看到柯 P 的声明，也没有看到国民党的声明，是在这种真正的完整性的角度来讲，特别是我们从大的角度对中共的态度，在台湾人没有第二个选择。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